微信收看25元。我都要什么酱？啊？什么要甜酱？我都辣椒酱，不要甜酱啊。不要甜酱。有的呀。好嘞。微信收看5元。这是我们刚烧一下，拿这锅里面。哦。那么先打锅里了啊。啊？先打锅里的。没关系。好，行，我一回来给你装。哦，好，开灯。咱们这个付了一个啊？啊，一个啊？对呀。要什么酱？辣的，好。还没有几个。他付了2个了。我刚听我以为他们都养了。刚才是下班了吗？因为你买到了，我就外面的，你然后你这个我让那个啊。你家的瘦肉饼有多好吃？他在无锡，想让我给他带过去。那不然都不好带回头。他都给我转10块钱，说你替我吃吧。我今年在长春天天请家瘦肉。带到无锡都不好吃啊，妹妹。无锡没有瘦肉，没有这样的瘦肉。还男生女生？女生啊。有啥照片吗？有。啊，这我是不是天天见过？见一定见过。我俩天天在这。长那么漂亮，哎呦我。我俩天天在这买，现在就住这儿。我到家我就报来。好，换地方。那你现在在？在安定，但我不知道。你说你他妈干啥？我反正就跟你说这个事情，你自己要吃东西。那你姐妹呢？这个吗？这不应该。啊？我不在。他就是来找我的，我来找我的。你经常来，我认识你。